现在买个电车可能会被背刺，但是如果买个油车呢，可能正是时候，因为油车现在说革新也不会很大革新，但是价格呢确实已经到了一个跳水的级别。那比如现在要买个后驱大马力豪华样子也帅气的这种豪华品牌车型，比如 CT5 这一类呢，现在价格相当给力啊。我们大车帮买呢不啰嗦，直接现报价格。现在 CT5 的入门版豪华版车型呢，原价289,700的那个配置呢，现在全款落地价22万搞定，如果分期的话呢，21万左右就可以搞定了，左右啊，就看你贷款的多少啊。那现在呢，这个 CT5 呢，而且是一个刚刚改款24款的车型呢，有了一些不错的革新呢，大家关注度更高了。那革新了什么地方呢？第一个最明显就是这个灯，以前灯呢是个小灯的眯眯眼啊，有些人不喜欢眯眯眼，但现在呢直接开眼了，变成两个灯组啊，一个矩阵式的一个灯组在上面，而另外呢，更重要的变化就是里面的这个内饰呢变成了一个 9K 的大连屏，就现在通用系的很多新车呢都是用这种大连屏的，因为现在其实哈很多新势力都是用大屏，很多大屏呢都是一块一块分开的，而通用这个呢直接连在一起，就中间没有隔断的啊，就效果是很震撼的，而且是个弧形的。只不过呢提醒一句，虽然这个屏幕的效果显示是很好的，但是功能性上面呢就不能有太高的期待，因为我也用过啊，里面虽然你看爱奇艺这些都有，但是你用起来的这个效果确实没法跟我们的这种新势力的这种车机去比的，只是效果震撼上面呢确实有提升。还有一个小的这个变化呢，就是这个24款车型全系都标了 L2 级的这个辅助驾驶的功能，以前23款呢还是什么定速巡航的，现在呢入门版24款呢都是 L2 级的辅助驾驶，就是有车道保持跟自动跟车距的这种功能呢放在上面了。所以呢现在啊驾驶上面的体验不单只你操控好啊，现在是 2.0T 230多马力配个 10AT 还是后驱呢，它操控的水平呢，这个车型出了这么久应该大家都懂啊，都是一个好玩的车啊。不过可以提一句哦，那这个入门版的车型呢当然就没有它最厉害的什么 MRC 啊电池悬挂之类的，要买那个版本呢要去到这个尊贵版，要贵一个30,000多啊，当然你想想的贵个30,000多也就是全款落地25万出头的水平啊，就买在一个悬挂都很厉害的这个凯迪拉克的版本了。而现在这个凯迪拉克其实最大问题是什么呢？这我就觉得啊，就是后排。那尽管到这一个级别的 CT5 级别车呢，这个后排，那说真看上去也不小，也挺大的。这个腿部空间呢，也很不错。但我告诉各位啊，很真实告诉各位，就是这个后排确实也不好坐，因为它的靠背是很直的，很挺，而且呢也比较硬一点，所以这个坐姿是并不舒服的啊。各位不要看到说啊，这个里面的这腿部空间挺大啊，那就应该是一个很舒服的车，它后排并不是那么突出啊。大家为后排的话呢就不要选它，你选个凯美瑞都不要选它。而现在这个 CT5 的车型呢，其实最好卖的车型我问了销售啊，并不是入门版车型，而是入门版的上一个车型，就是豪华 PO 的车型，就比我刚刚的报价呢要贵多10,000块。那这个豪华 PO 版呢有什么升级呢？第一个就是那个灯组，就是那个头灯呢有更多的功能啊，更炫酷，有一种什么矩阵式的一种灯带显示。另外一个呢确实是凯迪拉克车主是很会玩的啊，PO 版呢最重要多的升级就是多了这个 AKG 的音响，就这一款的配置，看到这个配置就是豪华 PO 版，就音响上面也有更好的享受。所以呢豪华 PO 版就贵多10,000块配置是最受欢迎的配置啊。那现在22万全款落地，已经能买到这种豪华品牌的后驱大马力的车型了。那各位呢喜欢这种车型，喜欢驾驶操控油车的话呢，可以留意一下了。看完这部还不够？欢迎进入大家车小程序，点击购车，浏览更多在售特惠车。